你抽两只 A 碗糖水，我都未饮，你咁快拎扯咧？真系唔好意思啦，糖水唔系俾你饮嘅。如果你要饮糖水嘅，请东乡姐另逢道谢啦。抽两只，点解要东乡姐另外上啊？啊，秋香姐的糖水又香又甜，唯独她啊，只能解我心内苦相思。唔好意思啊，夫人吩咐我只是负责照顾少夫人和少爷的啫。哦，是的，华府世大，丫鬟就更有等级之分的，想我一个小小书童地位低微，是不配喝秋香姐奉的糖水的了，难怪秋香姐对我颐指气使了。请恕秋香怠慢之祸。她真的以为我生气，好，不如借此机会向她细诉情痴之德。请慢用啦，先生。唉，痴迷，我痴迷，谁令我似癫似呆，跟潮流水，相遇也如梦似迷，三宵奇遇令我如迷。天仙女太公理，盼天贵将我避，不是唐伯虎啊！想唐伯虎乃是江南第一才子，又是堂堂佳人，曾有名不显时心不老，再夜挑灯看文章之句，如今他一定是挑灯夜读，真是虎视秋鹰啦。你
凭一句诗，你咁了解陀伯虎啊？我明嘅，女子不为才子情痴，的是情迷显贵意。你中意佢咧？你乱讲，你乱讲啊！我不过系仰慕佢嘅才华，我绝无其他非分之想啊！我愿嫁村夫，平安度日，不愿与才子显贵，永离世意。奇奇奇，惊叹遇上先机，讲了词，一颗素心不染俗味，率性显词令我心痴。问君心底有甚奇？世上难寻淑女，不慕荣和贵。你在世间有着情真，确堪奇。星星啊，赞美我情啊坏，偷偷窥看又暗见，佢所知之更甜我明。有情如梦里，相爱相依，盼能与卿共织他乡去。情深无喜无苦，今生有幸结伴远飞，狂引我与愁香一世两体携。先生，这个先生可不是教人读书写字的先生。